勤劳的燕儿有名一次，今天我又来到了大山里头，采摘野生金银花。像那种没有开出来的是最好的。金银花它刚开始开出来的时候，看是那种白色的，过不到几天它都会变成那种黄色的。黄为金，白为银，所以得名金银花。非白还是习惯性的偷懒，看那满脸的苍耳，这都是进山后的印记。我已经把我们家乡的大山当成最好的朋友了。那一位朋友。